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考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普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一愚痴，一小哀。空拳指上生死劫，直指惟愿往施功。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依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须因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生争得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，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嘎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饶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僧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无厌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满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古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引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滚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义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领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舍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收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哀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邵长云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诵经功德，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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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点完师，感谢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谢师尼讲师为我们导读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谢谢感恩，感恩啊，请感恩点传师慈悲，感恩哦，感恩很优秀的前贤啊，晚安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感恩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，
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哦，很优秀的前线，晚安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证，各位副领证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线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